你知道占卜可以问的问题，开阿卡西记录不一定可以问吗？但如果你的生命中有剪不断、理还乱的重复句嘛，也许大师导师会愿意给你一些指引哦。但首先，你要问对问题。嗨，我是 Yoko， 我是一位塔罗牌占卜师、金钱灵气疗愈师以及量子人类图的解图师，同时是一位药草女巫阿卡西记录解读师。我非常多重的身份哦，那刚好因为今天要来讨论的是阿卡西记录要如何问问题，以及有一些对于阿卡西记录可以提供的答案的一些迷思的破解。那首先我们就先来看看有什么问题你最好不该问。相信有自己做过占卜或者是找别人做占卜服务的人应该都会相当熟悉，我们时常喜欢问我应该做什么什么吗，或者是我什么时候可以得到什么什么。感情方面我们会问什么时候可以跟谁在一起之类的，诸如此类的跟应该做什么的是否问题，以及时间预测的问题。关于这两类的问题，事实上在阿卡西记录里面是相较之下比较不适合问的。我刚刚会说不该问，并不是说你问了他们就是渺无声息不会给你任何的回应，他们会给回应，但通常不会是你想要的答案。也就是说他不会说你应该怎么做，他不会在你给他的多个选项里面去帮你去选择一个答案，同时他也不会对于时间预测的问题去给你一个明确的指引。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原因是因为在阿卡莎场域里面的阿卡西记录的，我们说我们灵魂的图书馆里面，事实上它是没有时间概念的。也就是说不管是过去、现在、未来发生的任何事情，事实上在灵魂图书馆里面都是多种道路在里面呈现，所以它不会说你应该做什么你应该不做什么，因为这些东西都是可能性。如果它告诉你了，就等于是一种我把你其他的路都封死了，那在记录里面的各种可能性它就没有了，它也失去了多元的包容性，在于你灵魂体验的这部分。不管是问是否去封闭其他条道路，还是时间这种到底什么时候会发生的问题，事实上在阿卡西记录里面问这些问题相较之下是比较没有意义的。但是因为大部分人对于阿卡西记录的理解比较少，所以我在阿卡西记录里面被问到这些问题还蛮常见的。但我自己的经验是，我发现大部分人的大师导师会回复他们的都还是充满爱、充满包容的。毕竟大家要知道的是，不管你问不问对问题，他们能不能给你帮助，他都会以一个包容、充满爱的角色来去告诉你你可以怎么去理解这个问题。那当然当你问这些问题就会发生一件事情，就是他会给你非常模糊让你觉得你没有得到答案的那种感觉，所以你可能就会觉得哎，这个阿卡西记录怎么会这样。不过事实就是你想要的答案通常就是没有，你没有想到答案他却会给你很多。这是我在阿卡西记录里面的经验，包含很多我在协助一些个案的时候也会遇到的状况，甚至是我也遇过就是想要拿过去的事情来测试大师导师到底知不知道，而后来的结果就是大师导师觉得哦，你在测试我嘛，所以他们故意给了一个错误的答案。但是并不是因为他们不知道你过去发生的任何事情，而是因为他们并不是命理工具，而是协助你在阿卡莎的场域里面去重新转换视角，重新转换你看待人生的态度，以及你现在遇到的某些困难。所以他们在面对你的某些问题的时候，如果他们感受得到你是真的很想要知道这个问题、这个困难挑战的背后隐藏着哪些原因，或者是你的人生更应该去理解的某些体验的时候，他们会相当认真找出各种蛛丝马迹让你理解，并且协助你去接受这个现况，面对这个问题并解决它。但如果你的态度是希望阿卡西记录里面的大师导师去协助你去做任何的决定，给予你一个明确的答案，那他们真的不会。所以这就是阿卡西记录跟普通的占卜有很大的不一样。那当然我认为占卜它能够达到的效力或协助你指引的方式，我觉得比较像是引导你的潜意识去协助你，甚至是你的高我去协助你。因为其实某种程度上高我是更好更理想的版本的你自己，所以有时候我觉得我在占卜的时候比较像是我在帮助我自己去理清现况、过去、现在、未来的各种可能性。
但是在阿卡西记录里面，是为了去理解更高的使命，我更高在这个人生里面我选择要体验的事情。有点像是你灵魂在出生之前，你决定好你要去做的某些事情，某些事情是非常多事情，你可能在这个人生里面要体验，要生命里面体验的事情非常非常多的。那可能你现在想要问的只是某一下，但是阿卡西记录就可以告诉你，它跟你人生灵魂使命连结更深的那个原因是什么。这是我觉得在塔罗牌占卜里面比较有限的。虽然在塔罗牌占卜里面，我们可以透过大牌的多卦来去理解在精神性更高的层面可能有哪些故事要告诉我们，但是我觉得在阿卡西记录里面不仅是告诉你的那个原因，同时也给予你支持。所以我们到底要如何问问题才能够去理解你现在遭遇的各种情况，与你灵魂更深的连结呢？首先我们要理解的是，我们从阿卡西记录的大师导师那边得到的东西并不是答案，而是讯息，而这个讯息可以协助你去面对你现在遭遇的各种事情，保持良好的心态来去面对困难，解决问题。因为我们有时候并不是真的做好心理准备，那个心态去面对比如说接踵而来的事情，或者是我前面在前言讲到的有一些剪不断理还乱的重复句嘛。但是这样的事情重复出现的时候会让你非常不舒服，觉得总是解决不了，那你到底应该要如何面对？那阿卡西记录可以给你一些原因，不管他是给你前世的，或者是你在这一世过去的一些因果业力，他去告诉你，因为有那些因果才会发生现在的这些事情，那你必须要好好的把它解决，并且把这个因果圆满的结束。他们会告诉你这些更深远的原因，有点像是你必须要看一堆参考书，你才有可能去写出一个题目，它是开放性的答案，有点像是申论题，但是它并没有标准答案的申论题。阿卡西记录就好像那个一堆满坑满谷的百科全书可以让你去参考，但是到最后你要怎么去总结这些百科全书，去给出你自己生命的答案，来自于选择，这个才是最重要的。所以知道了它提供的是讯息之后，我们就要换个角度来去问。例如，如果你想要问某一件事情，它重复的出现，应该要怎么去面对它？我们可以问关于某某某，我有什么要知道的事情吗？也许是一个事件，或者是你的工作的状态，或者是你跟某个人的关系，都可以在关于后面加上，就讲关于我跟我老公的感情，有什么我需要知道的吗？有点像是这样，就是希望他们提供你更多的讯息，更深远的原因，或者是我们问原因，直接问原因也是可以的，虽然会比较开放一点，但我觉得也是 OK 的。比如说问为什么总是会遇到这个人，我为什么总是会在重复的事情上犯错被主管骂，也许你觉得你已经很小心了，但还是重复一直发生这些事情，你想要知道为什么。有些这些很小的事情，只要你问对方向，问对方式，事实上大师导师都可以给你更明确的指引。所以有时候他不一定是说他不会给你你想要的做事的方法，也就是好，它是可以给的，但它会埋藏在原因里面，所以我们要用原因的角度来去询问问题，那就会得到更明确更能够协助你去解决问题的方法。接着还有第三种，也就是你发生某些事情的时候，你不明白为什么总是会这样。比如说你跟某个人沟通，跟你的另外一半，跟你的家人，乃至于原生家庭沟通，总是觉得哪里不太对，你觉得你很努力了，但是他们就是无法理解你的语言，就好像频率不同调。所以你可以说，我可以如何理解我和父母总是沟通不良的情况呢？可以这样去询问，就是如何理解这件事，去理解背后的原因。所以以上这三种问问题的方式，都是在阿卡西记录里面会更适合的。有点像是你为了去找到更多的讯息来去解释现在的状况，进而你的目的是为了要接受这件事情并且放下。比如说我们在生命当中的任何事情，很难去找到一个理由因果，因为它可能与前世前前世，或者是你这个灵魂选择你这一世的课题有关，它很难找出一个答案。所以有些人会觉得说很自怨自艾，就是为什么事情都发生在我身上。那如果你能够从阿卡西记录的大师导师这边得到一些原因更深远的一些连结，也许你就更容易可以放下，并且接受去面对你要去体验这件事情的现实。听起来很现实没错，但是有时候你不放下你还能够怎么办呢？这个就是我自己看待很多生命故事的一种感受。的确有些人他过得很不好，然后状态非常糟，有些人过得非常好，令人称羡。但是我们现在的状态是什么，我们就满足于现在的状态，如何把你现在的状态过得更好，这个是我自己面对人生的态度，也是我觉得阿卡西记录的大师导师们他们常常秉持的一种态度，或者说他们可以协助你更容易的可以面对人生的现况，并且把生命发展得更精彩。
不管你立在的基础是什么，它都有一个可以发展的更精彩的道路，只是大概你怎么选择，你怎么去面对你的人生而已。然后刚刚我在讲的过程中也有讲到前世嘛，如果啊你在去问问题的时候，你劈头就是问答是老师说，就是我的前世是什么，我前世经历过什么，很抱歉，通常都不会得到答案。原因是因为如果他们会揭露你的前世跟现在的一些因果的关系，通常都是因为真的真的有连结他们才会说。所以其实过往阿凯西录一直给大家一种迷失误解，就是觉得阿凯西录是来理解前世的。那如果你的前世跟现在没有什么因果关联了，你过去的业力可能都了结了，你要开启一趟新的旅程，那他告诉你前世要干嘛，就是没有意义。所以大家要知道的是，如果你只是为了知道前世，单纯用一种好奇的心态，那么阿卡西记录的大师导师通常就不会告诉你。我之前遇过一个客户，一个个案的情况，就是他问了，然后大师导师就是跟他说，过去都已经了解了，你不用太放在心上，是真的很直接的，我得到这个讯息，我就这样告诉他。也许他会觉得有点失望，但我觉得我告诉他也许是最好的一个结果。因为老实说，是因为我们生而为肉体，所以我们不知道这些事情啊。如果你回到灵魂的时候，你就会知道你前世累生累世的事情了。但你在体验这个肉体、体验这个人生、这个生命的时候，你不一定需要知道。所以我在接触阿卡西记录之后呢，我自己是秉持一个比较开放的角度去看待任何事情。我知道有些事情我该知道，我就会知道，而不会过度焦虑。有些事情我该做的时候，我就会有动力去做，我不用去拖着劳累的身体逼自己去做某些事情，因为那样效果也不会好。这是我觉得在阿卡西记录里面我们可以得到的一些启发，或者是我觉得在阿卡莎场里面更多的是给予那种爱啊、包容、支持。公司在他们提供的讯息跟语言里面就可以感受到，他们觉得你很棒，你很努力，你只是需要做某些修正调整才能够面对现在你经历的人生。所以讲了这么多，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更理解在阿卡西记录里面要如何问问题了呢？那当然，如果你想要体验看看阿卡西记录，是可以去预约我的服务，我会把服务连结放在下面的资讯栏。但同时当然，阿卡西记录也是可以自己学习的，有非常多阿卡西记录的学习书你可以去参考。只是相较之下，可能那个路径呢、啊，就是我说的祈祷文，可能念起来你会比较没有感觉，可能还是需要有人指引比较好，因为会不知道怎么判断。所以呢，如果你对阿卡西记录很好奇，那就欢迎大家去预约我的服务咯。那最后就想要问问你了，你的生命中是否有不断重复上演的剧码呢？你会想要体验看看阿卡西记录吗？对于以上问题以及内容有任何想法，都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分享哦。也可以看看右方之前我有拍过其他关于阿卡西记录到底里面可以得到什么，它到底是什么东西的介绍影片。我是 Yoko， 我们就下支影片再见。